接下来用作于震惊的音效。当，麦能不能扎一点？扎一点，麦 OK， 麦要扎一点。啊，可以。哎呦，白牙狗啥意思了？哇，可以用厚的吗？倒进去。实惠啊！最后一个用于疑惑时的音效，它是干嘛？再回想，它是干嘛？啊，不是倒进去。WHAT what？ 哇，这个 Why？哎，啊，这个嗓子。我想死对吧？哎，这个小钱。哎，这个小钱。要不要嘛？行不行嘛？可不可以嘛？小宝贝快起床了，嗷，啦啦啦，今天好开心呀！ WHAT what？哎，这个小钱。